陈婷婷爱情长跑八年，交往过程一直都非常低调的两人，2022年1月突然对外公开，胡一威已经向陈婷婷求婚成功的好消息，令大批粉丝惊喜不已，纷纷为两人献上祝福。平时很少会公开晒恩爱的两人，最近罕见在 IG 晒出合照放闪了。28日是陈婷婷的34岁生日，胡一威当天特别在 IG 为陈婷婷庆生，他标记对方的 IG 账号，并晒出一张两人的甜蜜合照，照片中两人都俏皮眨起眼睛，做出搞笑的表情，亲密脸贴着脸，露出幸福灿烂的笑容。胡一威开心发文写下：“亲爱的生日快乐 ，Today is your day。我们俩都要工作，好拼哦！有你在，生活变得更有意义。”天文一出，粉丝直呼两人好闪好甜蜜，也纷纷留言祝福陈婷婷生日快乐。